晚上好，欢迎收看《100也不新闻秀颜空》，让你长知识、顾健康。好，到秋冬啊，其实呢，我们上回讲到了咳嗽好不了怎么办？其实呢，在秋冬的时候，也有另外一群人很苦恼，就是呢气喘患者。根据统计哦，全台湾大概有200万左右的气喘患者。但是呢，有些人知道自己生病了，好好保护；但有些人可能不知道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时候呢，他这个症状啊，就是咳嗽。那咳嗽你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气喘到底什么样是咳嗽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聊聊。到底气喘跟咳嗽可能要做怎么样的区分呢？好，请到的是我们的刘世宽医师来到现场，医师你好，你好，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好，一开始我们就来看看啊，这个是家里有气喘儿啊，父母真的是很担心，你去哪边玩都要特别注意。我们来看看。小男孩气喘发作相当难受，家长喷药处理，病情才缓和下来。这趟垦丁之旅败兴而归，小朋友的过敏气喘也是因此而起。然后小孩子玩沙滩玩沙子，竟然还可以捡到那个烟的那个烟蒂头，我们就已经大概短短几分钟就捡到100多个烟蒂头了。父亲在网络发文表示，前往南湾戏水沙滩就像天公炉，插满烟蒂和垃圾，告知对方南湾等7处全面禁烟，却置之不理。好，这个小朋友有气喘，我们常常可以看到那个那个气管扩张剂哦，那个药品呢可能会对身体的一些影响，我们待会再谈。我们先来聊一下，就是刚刚讲到的，你到底是气喘还是咳嗽？这个其实要做一个分辨，因为气喘当然就是严重的，可能医治啦，或者说保养的方式又不是很相同。你应该书中有讲哦，就是说可能有一些气喘的喘咳，它有什么样的特征跟一般的咳嗽不一样？我们是不是聊聊？好，那个咳嗽跟气喘是要大是大非，要分清楚，不要把它混为一谈。当然有可能2个在一起，但是咳嗽是感染，气喘是过敏，是不一样的哦。所以咳嗽是短期的，是因为你感染的，你1-2个礼拜会好的。是，但是气喘是长期的，是你碰到的过敏源，就刚才讲的碰到烟蒂头，它就会像譬如说灰尘尘满猫毛、狗毛啦，或者你吃的花生米，你就气喘了。是不是像这秋冬有时候气温一变也有可能？对，因为秋冬有雾霾嘛，那雾霾又有 PM2.5、PM1.0，甚至 PM0.1，那你吸进去，那里面搞不好就是有你的过敏源，你就会气喘啊。所以我要讲一个故事，就是我很谢谢我在国泰医院实习的时候一个教授，那就是台大的林吉崇教授，他那时候告诉我们，气喘不要随便诊断，一定要把因为有可能是咳嗽是感染，所以要把它分清楚，把它找出来，好好帮病人治好，然后很多病人就完全恢复了，不一定会变成气喘。所以等于是有点在初期先了解它到底是什么。对，所以您说有几个哈，如果你是气喘的话，有几个特征。第一个可能会有什么水性分泌物。对，你是气喘，一定是只有水嘛，那你是咻叫，你产生就整个所谓支气管整个水肿起来。那一般咳嗽没有水，一般咳嗽一定是痰一定是咳痰的啦。一个是水，一个是痰，一定是有白痰或是浓痰，就气喘。咳嗽是咳水。气喘是咳哦，对不起，气喘是咳水。那是因为有水，你咳2声主要是这才是气喘啊。咳嗽就是有痰，那才是咳嗽。应该蛮容易分辨的。对，应该是蛮容易分辨。对，咳痰这个是比较是咳嗽。血中有霉浆菌，这个恐怕就是跟咳嗽有关。对，就是霉浆菌支气管炎其实是最多的咳嗽的主因。了解。那我就是强调这个问题，也希望所有的医界能够重视这个问题。好，了解。那么其实呢，这个老年人也有所谓的急性咳喘。这个急性咳喘恐怕它到底是气喘还是咳嗽？对，因为急性咳就是你感冒咳嗽了，因为老人家。你想想看，一个人从0岁、1岁、10岁、30岁、50岁、70岁，从来不气喘，怎么会80岁感冒的气喘啊？那一定是感染，就是你感染啊。因为老人家，你知道骨质硬化，什么都像软骨都纤维化，所以你的气管就比较没有弹性了。那你一生病肿起来了，你就堵住了，或是塞住了，就产生咻叫，还真的会有喘声哦。它就跟那种过敏性的气喘不一样。所以但是你还是要有一点过敏的治疗，是要处理几天。但是要注意的，要给他做治疗感染，赶快找出感染源，把它治疗好，老人家就可以再迅速恢复正常，不用变成慢性病的病人。了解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请教就是我们刚刚一开始讲到小朋友那个噗的那种像气管扩张剂啦，是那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那个治疗气喘啊，您这个好像说它其实用多了还是会有一些不良影响。对，因为它是类固醇吗？有一部分是有的是支气管扩张剂啦，像贝劳喘，有的就是所谓的就是类固醇。那喷剂
这个类固醇就是我们要讲先讲它的好处。西药就是可进可贵之处，就是说你用它就是有效。所以那你想想看，你只要在气喘发作快要不能呼吸的时候，你喷一点气管的那个喷雾剂类固醇的，你很小的dose或者很小量的口服一下，你就可以在几分钟就恢复正常，可以恢复呼吸的，你就不用免于吸不到空气，生命危险。那真的是很可敬可贵，可是就怕你变成长期在使用。但是我看这种小朋友用就好几年啊。对，所以这就是我比较不会去做。那他长久的用会有什么？那我都要求他就是先去养生这样的。那我长久用会怎样？那就是变成如果用太多了，那你可能气管就变成比较没有反应了嘛，以后变得没有反应了。那你真正对什么有？就是譬如说你的气管整个好像变厚了，变什么变肿了，就变得比较没有反应了，就或者说对外来刺激对它也比较没有免疫细胞在里面的。那你真正感染的时候怎么办？那就是会有，也就是说类固醇救急是药，长期就一直使用可能会变成毒，要小心。了解。好，不过最后一个问题，我相信国内大概200万的病患，大家都很关注一个问题，就是气喘到底能不能根治啊？我觉得我根治蛮多人。哎呦，就因为气喘就是过敏嘛。那我们如果说给他，你想想看，过敏中医来讲，我们讲到中医好了，中医的书上都写。气喘是过敏，过敏是什么？过敏就是气虚、肺虚、脾虚、肾虚。那补一补，所以我们给它补回去嘛。你气虚有的补气啊，肺虚就补肺啊，肾虚、脾虚就补中气啊，补肾气。那不就很好用了吗？那给它补回去，然后运动，然后我们吃温暖，喝温暖，然后这样就这么容易吗？然后对，就这么容易。然后我们戴口罩，少去公共场合，不要去吃会发炎的食物，像甜的、煎的、干的、炸的、烤的，不要去吃寒的、凉的、甜的，就这么简单几个重点。听起来还是从生活习惯。对啊，那你做做看，不做怎么知道有没有？让自己不要发炎，然后不要接触到一些过敏源。对。好，所以也是真的是。而且过敏源，你知道过敏源，如果你好好把肠胃调理好之后，很多过敏的东西再次检查是变得不过敏，就不会过敏的。过敏源是可以改变的，不是不能改变的。所以说过敏是可以好的。好，所以呢也给大家一些这个参考的方式啦，生活习惯。这个气喘跟生活习惯之间的关系。以上今天1600的播群跟轰感受，他们再会，拜拜。